我们今天终于要把我们的雨伞给送掉了，过了好几集，等了很久，对吧？现在来到了7月，我们把我们2集里面所有的留言，把它给印下来，对，而且把它剪下来，而且把它剪下来。我们今天准备了这么多，小心，超级多，总共3000多则的留言，我们把它全部给印下来。其实它里面都还有哦。好啦，我们将用非常特别的方式来抽出这2位幸运儿，一位是我抽出的，一位是阿谦抽出的。我们要怎么抽出来呢？当然不是手伸下去这样子简单抽出来。我们今天有请史蒂夫，嗨，今天史蒂夫比较瘦，他好像有点占卜，我没有吃晚餐。对，嗨，我们今天要请史蒂夫，然后我们还有准备一个小给西在哪里？哎，筷子，等一下我卡住了，哦，出来了，你有筷子，我们要请史蒂夫站上去。可以吗，史蒂夫？我们要从非常高的地方，我先帮史蒂夫拿了，OK， 有史蒂夫说站，我们要在空中用我们的筷子夹出来，直接夹中，对，直接来哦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上菜哦。1、2、3，到。还没，再来，哇，我夹到了，我还没夹到哎。还有机会啊！你要夹到好多个哎，你要夹一张。哎，你超逊哎！还有，快点！我以为我可以用手抓吗？哎，这张感觉不错，不要跑！好，终于到光了。我抽到的上面写想象力，等一下，上面写了想象力就是婶婶的破坏力。就这样一句。我觉得我的雨伞很可爱，好不好？重点是你的石头还在哎。这一位叫做李明璇。如果你有看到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留在我们的粉丝团里面，让我们知道。那告诉我你们的住址，还有电话，还有你的收件人，这样子才可以寄到你家。我要把这个雨伞送到你家嘞，上面还有石头哦。好，我这个叫做杨，我就直接念。好，杨雅若。你到底会不会念别人家的名字啊？他说婶婶，你雨伞上的石头真的要粘在上面哦。对，真的。还有，我以为婶婶你会选黄色的伞，没有，他没选。可是没有，可是他说芊芊你的伞，我说真的超喜欢的啦，我没有真的有说，好不好？芊芊你的伞，说真的我超喜欢。哦，后面那句就不看了，他全部都在讲你。后面那句我就不想看。每一张地上你看到的每一张纸条，每一个人都在讲2，通通都在讲你的2。对，那这则留言的人一样要把他的姓名、电话、地址要留给我们，让我们知道。对，要记得私讯哦，不要留在大庭广众之下。对，要私讯给我们，私讯到我们的粉丝团上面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已经抽出我们2位幸运儿了，那之后也会陆续举办这些活动。如果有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我们通通都会送到你们家里。所以记得要常常在下方的留言告诉我们哦。那这部影片差不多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 ，See you guys， 拜拜。